风雪从昨天开始侵袭加州，当地不仅出现了高达每秒35公尺强风，内华达山脉积雪量更将达到3.6公尺，影响当地滑雪旅游业。美国国家气象局预估，这场暴风雪将持续到3号，已经对多个地区发布了暴风雪警报。 Hello， 我是雷亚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